缺钱开口。中国拿出40亿支援前线，岂容美国一纸禁令卡了脖子。近些日子，中兴事件无疑成为了我们茶前饭后热议的话题。美国向中国的软肋晶片下了重手，此后7年，中国中兴禁止从美国进口集成电路产品，或者说在晶片上中国被美国卡住了脖子。这一事件也让国内企业彻底醒悟，必须打造我们自己的中国芯去替代进口，才能摆脱美国束缚，立于不败之地。美国的这一重拳确实打得挺重，但却把中国企业打得更加团结。中兴在遭此事件之后，与供货商签订的大量采购合同将无法履行，若是这些供货商按照合同向中兴要求巨额赔款，那么中兴势必会雪上加霜。然而，中国企业深知唇亡齿寒的真正含义，在昨天24日，作为中兴供货商之一的深圳进拓公司正式宣布放弃一切违约补偿权利，并且合同期间所造成的各项损失都由进拓公司承担等等，为其他的供货商起了一个好头。当然，要想从根本上解决问题，还是得研发出自己的晶片。但是要想研发晶片，并没有想象的那么容易。晶片是出了名的烧钱领域，需要大量的资金和时间去沉淀。目前，作为我国规模最大、技术最先进的晶片制造企业的中芯国际，可以说是奋斗在中国新一线的企业。而现如今，中国被美国在晶片领域卡住了脖子，中芯国际作为中国晶片领域龙头企业，背负的责任和压力随之而来。一边急于研发一流水准的中国晶片，但同时又显得心有余而力不足。毕竟对于一个企业，要想独自扛起巨额的晶片研发投入，确实负担太大。而就在刚刚，国家集成电路基金和大唐电信决定将再一次向中芯国际增加 41.75 亿元人民币的投资，用于其晶片研发，这对于中芯国际无疑是前汉中送来的甘雨。虽然中芯国际所生产产品的技术水平与世界一流水准还有些差距，但是发展速度却是很可观的。据悉，中芯国际的28纳米工艺在良品率方面进步显著，而且正在研发的14纳米工艺也有了可喜的进展。美国妄想通过一纸禁令来限制中国发展，反而却激励了中国，各大行业巨头已然拧成一股绳，纷纷开始合作，大力投入晶片行业，旨在打造世界一流水准的中国芯，彻底治好中国的新痛病。KRS Facebook Facebook Messenger WhatsApp WeChat Line SNS 吴亚芯再爆卖淫。吴亚芯176张性侵照不雅照片全集被扒不堪入目。吴亚芯再爆卖淫。吴亚芯176张性侵照不雅照片全集被扒不堪入目。2018年4月9日。吴亚芯再爆卖淫。吴亚芯176张性侵照不雅照片全集被扒不堪入目。谈起震惊娱乐的李宗瑞性侵事件，大家对当中的女主角似乎非田馥甄 Happy 微博宣布恋情，情定林俊杰，13年爱情长跑终于修成正果。
林俊杰和田馥甄这一对，这么多年来一直绯闻不断，大家都知道林俊杰公开表白过田馥甄，而田馥甄却好像并没有怎么上心。林俊杰被曝暗恋田馥甄无果之后，两人只要一有接触的场合都会备受关注。 SHE 中 Slim 老婆婆经常用她给老头子泡水喝，没想到老头失眠不见了，夜尿也没了，胜如30岁小伙一样年轻，连男人那里的病都好了。人到了中年，身体是一天不如一天了，加上社会的压力，家庭的琐事，压得人是寝食难安，特别是失眠，真的是一种痛苦的事情。很多人觉得是自己休息不好，可是每天休息时间够了，人还是觉得没精神，人越是想休息，偏偏睡过范冰冰的20个男人首次揭秘，看完惊呆了。电视剧《乱世浮萍》即是其所投资，是包养范冰冰的第一位圈中人物，除了投资拍剧与广告，更以每月50万包养费用将范冰冰包养了半年之久。贾云这个人实际上就是范冰冰的三大后台老板之一，在范冰冰拍完《还珠》之后就将 You may like 全家都要常吃这菜，错过了太亏。防癌补肝，孩子聪明，女人不衰老，比内衣还小的衣服，女星街头游玩，结果居然拿一条手帕当衣穿，网友我流鼻血了，注意力都放在了第四章。毛舜筠与两个女儿近照，所谓女大十八变，没想到她女儿那么漂亮，日后可成美女。毛舜筠，中国香港女演员，曾为香港无线电视部头合约议员，电视及电台节目主持人，是香港演艺界团体至八会的成员之一。张国荣唯一亲口承认深爱过的女艺人只有毛舜筠。张国荣和毛舜筠早年都在香港立的电视台工。阿里收购6家晶片公司，马云终于出手，美国新时代即将终结，开始怕了。美媒，如果苹果退出中国，华为将成全球第一。美国能禁止我们的中兴，为什么我们不能禁止美国的苹果？美国制裁中兴，称中国 5G 输了，中国三大运营商宣布 5G 网提前启动。任正非预言成真，又一中国企业宣战。北斗导航 BDS 正式启用，美国 GPS 或将彻底退出。中兴被美封杀。但这位叫尹志尧中国人却说，中国新，中国造。今天，终于明白了，为什么美国敢制裁中兴，却不敢制裁华为。中兴被美国封杀后，中国这家企业站了出来，打响了反击的第一枪。再见了，美国。华为这是要为中兴出头吗？断了中国的新路，没美国的晶片咱就不行了。老工程师来告诉你，美禁令将切断安卓系统授权，国产手机作业系统将迎来春天，轮到中国定下规矩，美国还只能同意，令国人骄傲，骄傲。华为顺利拿到 5G 认证，全球首张。马云造心势如破竹，美国人首先扛不住了，要来中国好好谈谈。
美国还想搞事情，下手阿里。马云可不甘，怒对，试试看。万众一心，阿里巴巴全资收购中天威，打造中国新。